我去华为蹭饭订车的后续。Hello， 大哥，你换发型了？又见面了，我专门为你剪了个新发型。有点帅。你今天也更美了。哦，你这个话说的好违心啊。好，来上车吧。哎，这车颜色还有点好看呢。请你去喝一个很特别的咖啡。约小姐姐喝咖啡的正确步骤：开她喜欢的车。它这个颜色我还蛮喜欢的，就很冰淇淋，就夏天的感觉嘛。因为你每次出来都开不一样的车，这车也是你蹭饭蹭来的吗？还真是，还真是啊。你有现车吗？我现在就提，然后全款今天提走可以不？哦，销售是叫芳芳。芳芳酷。我认识的第一个销售就真的假的？男人的嘴骗人的鬼。很多小伙伴问啊，那我们有去爬山了吗？请看 VCR。哎，你对 Smart 车了解吗？哎，说实话还真不太了解，但我知道它受众群体好像是女生，就有很多小姐姐很喜欢。那它续航有多少？什么电？这个续航的话，我们这个版本有500多，但实际能跑400多。那还是不错了。你要不要来开一下？想来感受一下，邀请你试驾。也可以呀，万一给你刮蹭了怎么办？没关系，这个算我的。好，有你这句话，我就不怕。哎，你感觉你看这个车，你比较喜欢它是不是？这个车的话，我觉得它这个氛围灯还不错。你看，虽然说现在是大白天，但是我们在朝下的话，还是能够看到它们。吓我一跳！我操！它是 Beats 的音响。听一下歌，那看一下它音响效果怎么样？好。Hi Smart。这是人啊！你好 Smart。啥事啊？你看他是人，他居然是人啊！播放周杰伦的夜曲。这个音质可以吧？对，这个音质不错，挺好听的。那你看网友对你的那些调侃了吗？我看网友都在夸我呀，没有调侃我呀，都在夸我人美心善，长得好看，业务又强。是，人如其我名。跟你讲，我可太喜欢你的这些粉丝了，这很会传递情绪价值。对，就很开心。对他们从来没这么夸过我，果然都喜欢好看的小姐姐。那你今天是约我出来感受你的 Smart， 我其实最想感受你的飞机。这个下次吧，最近太热了，去飞着你会有点受苦的。好的，因为我们那个是没有空调的。OK，那今天坐着屁股会很烫。哎，我其实之前有去翻过你的微博，你之前不是有开过一家咖啡店吗？但是好像垮了。我们最开始还 OK 的，每个月有一些盈利，后来我们旁边开了7、8家就垮杆了。哦，这种太同质化竞争了。对，所以今天我带你去喝的这个咖啡店，它就比较有一些差异化。它的这个咖啡的名字叫做罚站咖啡，就是你到一个咖啡店，居然没有一张桌子、一张椅子可以让你在那儿坐着休息，就站着喝，好吧？那我们就去看看这个罚站咖啡到底是个什么个事儿。罚站咖啡，我也不知道这个店叫什么啊。菲菲说不敢停车，因为他才开到这个新城，没有关系。咱们有智能的自动泊车功能，对，侧方位你觉得很难，然后它帮你识别到你点开始就可以了。观察好周围啊，然后就让它去帮你去停就好了。可以，它还是一把入库的。好，还是很标准哈。对我自己侧方位，我得停好几把才停得好。OK， 那我们就去喝罚站咖啡。就这家，这个叫这么什么是 Shared什么 Blend。Serendipity Blend。哦，它这个是店中店的感觉。对，它这个门口有点不一样。哦，这是可以买的吗？哦，送98一个。你就点一个云南酸汤哈。啊，云南酸汤。好，然后我要一个这个米汤。米汤。OK， 那我们就等一下啊。我就站这儿罚站。罚站就每一个围着这个柱子。这个还挺漂亮的，你看，有点乖。可以哈。它叫云南酸汤，颜值挺高的，还给你配了2颗那个半边梅。好喝。好喝吗？什么味道？说不出来，就是酸汤的味道。贵州酸汤牛肉火锅那个酸汤。没有，跟那个酸又不一样，但是它就是酸酸的。对，就是果酸的味道。米汤小生蚝，10分钟可以了。谢谢，颜值挺高的。对呀，吃的挺好看。这个米汤真的还蛮好喝的，它这个米汤有一个介绍，他们为什么要开发这款饮品，然后用了哪些豆子，写的都很详细。有点意思啊。好吧，我们来干个杯，庆祝一下这个美好的一天。Happy ending 了 ，Happy ending，Cheers，Enjoy。